也继续来看金门防卫指挥部失联的伤兵，到今仔日已经失踪5天。根据着现行法律的规定，失踪6天，就要移送宪兵队，报请司法机关发布着通缉。会使确定的是，伊人即摆就伫对话下门，要安怎甲带倒来咧？国防部长邱国正讲，袂用军方的管道，会甲其他的部会来合作，用其他的办法，甲人带倒来台湾。 不是因为我们管教方面把他给弄走了，但我没有想断言，为什么结论还要等他当面讲。无人将人逼走，这个圣诞的伤兵失联5天拢无消息，即马差不多会当确定讲人伫对方下门。我想他人在大陆这一点应该是确认的了哈。但确定人在那边的话，那当然有某种管道，反正不是我们军方这种管道。那怎么样回来？ 我们也要请其他部会做帮忙。希望赶紧将人带倒来台湾，因为依照现役军人逃亡通缉甲死亡伤严的案件处理流程规定，若是超过休假时间，也是不甲连满6天，就要移送宪兵队侦办。以这伤兵来讲，超过失踪15到满6天，移送宪兵队了后，经过确认已经逃亡，那呢就会报请司法机关发布通缉。如果大陆真的要用比较 强势的这个军事作为，事实上我们要守2胆，事实上也是相对很辛苦的。好，所以我倒不是觉得这个上兵口他到底可以泄露多少军情，我倒觉得这个是还不是在担心的范围，而是说，这个东西造成的这个两岸的这个现在关系的这个影响。 金门立委陈玉珍表示讲，伫这个圣诞的伤兵失踪前2天，伫部队内底佫有做点心，连1、2、8连假期间转去的时，表现嘛拢真正常，佫要军歇，无其他问题。陈玉珍嘛就是讲，一个小小火帮兵，无材料落下什么军机大事，希望讲政府建立两岸沟通的管道，啊那后一步应该安怎做？恐惊就要先看对方会出什么招。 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